不知道观众朋友们有没有看过几年前 Lance Tech 跑去给 iJustin 的工作室给他们去装 NAS 的视频啊？根据 Justin 自己的这个介绍呢，因为他本人经常写、拍、剪是一肩挑，所以啊，视频剪辑的工作流就一直很简单啊，素材的管理不存在的，素材是全进移动硬盘的啊，容量不够就再买个新的移动硬盘。你要用哪个素材呢？就直接插进电脑里面开工。多人协同啊，可省什么？他们团伙团队啊，就是他跟妹妹2个人。Where to buy the stuff we featured? Yeah, that's part of my standard outro, but I don't think they could buy all this stuff. No. Like this. 好吧，可能还有一个摄像。Anyway， 你要用这块盘的时候呢，那我就去做别的事情，不就好了吗？也就是因为后来的体量大了，素材多了，那才想着去装了一个 NAS 去统一管理。这个案例呢，想必是很有启发的，就是工作流是为业务服务的。如果说没有多少活呢，还整天想着去搞一堆有的没的，那纯属于差生文具多了。所以说呢，在接受 NAS 的概念之前呢，不妨先了解一下 Drag Attach 的 Storage， 也就是说 DAS。就破晓呢，体威马的 DAS 产品线推出了新品第一 SSD Pro 啊，号称是80G 的满速雷电5的传输，就特别适合单兵作战的媒体工作者。让我们就来看一看到底是个什么事吧。开箱后呢，首先能看到是装的说明书和保修卡的文件夹啊，接着打开来专用的收纳包，就能取出硬盘盒与数据线了。外壳的体积不小了，单看3维尺寸呢可能是无感，但是300克的重量呢是不言自明。通体是银白色的金属啊，表面是磨砂的质感，手感细腻。这个外形啊，设计长得就很像一个散热片。那后面的温度测试呢，还是很值得期待的。那转到底面呢，就是唯一的雷电5的 Type-C 接口了。接口处采用了高效静电防护设计，可以防止在插拔或者接触时候呢，因为静电放电造成的隐性或者永久性的损伤。C 口上方呢，还有一个指示灯。那将第一 SSD Pro 呢旋转到了侧面，用附赠的螺丝刀拧开一颗螺丝之后呢，即可拆开外壳。内部的电路板设计很简洁，做工也不错啊。我们拆掉了4角上的固定螺丝，即可以完整的取下 PCB。PCB 内置的防护电路呢，能够吸收来自电源的瞬时过压或者浪涌的电流，为硬盘呢提供稳定纯净的工作电压抵御电网波动的风险。而主要的功能元件呢，都放在了背面。发热最大的2颗 IC 呢，都是通过导热电去接触了外壳散热设计是比较扎实的。把镜头拉近看一看，能认出几颗 IC 最重要的肯定是 JHL9480 和 JMS583 了前者是正经的雷电5外设控制器，后者呢则是 USB 10G 的控制器，或者说是 USB 3.2 Gen 2版雷电控制器加上 JMS583 的双主控这个设计也是经典搭配了。当插到传统的 USB 3.2 以及以下接口时候呢，指示灯会亮橙色。那此时呢 JMS583 工作。当插到 USB 4、USB 4V2 雷电345设备时呢 JHL9480 接管指示灯就是亮白灯了工作在一个更高的速率。看完主控呢，就是时候给第一 SSD Pro 去装上硬盘去测测看了一个 M.2 的2280盘位，最高支持到 PCIe 4.0×4的速率这里说为了避免后面测试出现瓶颈呢，我们就选择了一块 PCIe 5.0×4的 NVMe 规格的3线910 Pro 1TB。测试性能之前呢，先测一测兼容性呢。JHL9480 呢，作为英特尔自家的雷电5主控呢，应该是能兼容所有的雷电或者 USB 4的主机和线材，但是光说不练假把式，那还是得真的试一试。雷电3 host 的主控呢分为2代，第一代是 DSL 和 JHL6000系列的 Ampere 的睿智。主机方面呢，我们找来一片华擎的 Z390 PG7，那配合技嘉的 GC Ampere 睿智的 REV 2.0 的拓展卡品牌就乱搭了看着很容易翻车的这个样子。第二代是 JHL 7000系列的泰坦睿智技嘉的 B550M Pro P 呢，配合技嘉的 GC 泰坦 Bridge REV 1.0 的拓展卡虽然是同品牌呢，但是 AM4 平台搭配雷电主控呢依然是混搭风。雷电3时代的线材呢，分为主动线缆和被动线缆主动线是惠普的 Thunderbolt Dock 的 G2 的原配的短线，那被动线是一个国产的2米长线。从雷电4开始英特尔加大量的 CPU 开始内置的雷电4控制器包括本代的游戏本 Arrow Lake HX 的处理器，所以说我们就搞来一台雷蛇的 Bridge 18笔记本。
2个雷电接口啊，左边是通向 CPU 内置的雷电4控制器，右边是南桥外挂的雷电5独立控制器。雷电4的线材按理说就是和雷电3的线材是没有实质的区别，但是我们还是找来了国产的这个打标的雷电4的短线一根，国产打标的2米的长线一根。USB 4 host 的主控呢，就基本上只有 ASM4242了随便一张的 X870就可以了，那就是微星的 X870E Edge 版。USB 4的线材呢，也是和雷电4无实质区别这个我们就没有专门去买了。再加上 DE-SSD Pro 原配的这根支持240瓦和80G 速率的雷电5数据线呢，也算是构造出一个挺大的一个兼容性矩阵了剩下事情就没有什么好说的照着这个表格去挨个试一下。测试结果也是正如预期不兼容那是不存在的。那还有更怪的一些接法，就是雷蛇 Blade 18去先接到雷蛇自家的 Thunderbolt 5的一个拓展坞，然后呢再从拓展坞的下行的 Thunderbolt 接口去接 DE-SSD Pro 所谓的雷电菊花链。当然雷蛇甚至给这台5090的游戏本呢还配了一个雷电5的显卡拓展坞雷蛇的战核 X V2 显卡拓展坞。那在雷电的主控之外呢，JMS 583主控呢也不只是提供 USB 3.2 的兼容性，它还能够兼容 Type A虽然说听起来怪怪的，但是这个硬盘盒呢也是可以被 A2C 的线材去点亮的。那再怪一点USB 2.0 能兼容吗？这个也可以。如果说你不幸买了只能 USB 2.0 的 iPhone 标准版，那反正总共能点亮也是能存东西的。那总算是可以放心的将 DE-SSD Pro 去插上雷蛇 Blade 18去测性能了。那在 Windows 中呢，将缓存策略调整为更好的性能，来跑一轮 Disto Quiz Mark。这个读 6.2G， 写是 5.7G。观众们可能好奇就是为啥没有去跑到官方标称的至高 7G？ 那这个也是一个经典问题就是同一块硬盘呢，特别是走雷电接口的硬盘呢，你放在 Windows 下的读写跑分呢，总归是看不到 macOS 下那么高的数字的。不信呢，我们换同样是老牌软件的 ATTO 呢，只跑大文件，那观察到的最好读写也是读 6.2G， 写5.7G 左右，或者说呢，去再换 Passback 出品的 Performance Test 的套件，那它的硬盘测得到数字呢，也是在读 6.2 写5.7G 左右。根据铁源码自己的测试数据呢，那同样是在 macOS 下呢 ，DE-SSD Pro 的读写跑分是零跑有伤的，在雷电硬盘盒中呢是第一梯队的。不过呢，要是只对着跑分去较劲呢，就有点去偏离去买这个硬盘盒的初衷了。在实际的使用当中呢，这种 Wicked Fast 的 Storage 的一般呢是2种的用法。第一种是用作大容量的这个文件的拷贝，我们从笔记本的内置硬盘呢直接去拷贝130G 左右的 Windows 的备份镜像，去来测试这个连续的写入。可以看到那的直写的速率最终表现在 1.5G 每秒左右。那在这种规模的负载中呢，硬盘盒表面的温度呢大概是在3烧的左右。如果说我们继续将负载拉长呢，比如说在 Windows 中对整块的硬盘做一个低速的格式化实际上就相当于全盘写入了。最终这个 DE-SSD Pro 的表面温度呢大约是35度差不多就是体温，仍然是不会烫手的，可以自由使用。硬盘主控的温度是45度左右总的来说呢 DE-SSD Pro 这套无风扇纯被动的散热方案呢，表现相当不错的。第二种用法就是长时间插在电脑上呢，当做 DAS， 也就是高性能的仓库盘来使用。雷电外设呢，因为支持 PCIe 的隧道，因此在这个问题上呢，是相比普通的 USB 外设呢，会有着明显的优势。如果说用普通的 USB 数据线去连接 DE-SSD Pro 呢，那弹出硬盘的时候呢，系统通告会给你的设备型号是 TDAS， 而通过雷电数据线连接 DE-SSD Pro 呢，那弹出硬盘时的通告给你的型号呢，则是硬盘本身的型号可以粗浅的将雷电接口视为一种热插拔，但是呢，性能稍微有些损失的 PCIe 接口。去给接在 USB 上的性能跑分，那因为 USB 的带宽最大就只有10G， 连续读写呢有明显的下降，倒是能很好理解的。但与此同时呢，所有的 4K 读写也会爆电这就是 USB 协议本身的局限性了。雷电接口相当于给了设备增加了更多的 PCIe 接口，让外接的硬盘的性能呢更加接近于内置。如果说你确实用得上这多出来的这部分的 4K 性能呢，那还是值得考虑的。那像对于摄影师，如果说你的相机支持通过 USB 接口直接录制到外置的 SSD 的话，那不妨直接将 DE-SSD Pro 去插在相机上，那拍完录制之后呢，拔掉硬盘，直接插到电脑上呢，就可以做后处理了听起来相比过去的工作流呢，只是省了一个读卡器。
但是，一来正经的 SSD 的性能呢，比起存储的卡那还是要强太多了。二来前面分析过呢，雷电接口比起 USB 3.0的读卡器呢，那也是快太多了。过去呢，可能是必须要拷贝到电脑本地才能剪得动的素材，现在直接放到移动硬盘上呢，就能给 iPad 了，连代理都不用转。对于铁维码 DeSSD Pro 来说呢，那还有隐藏的第3种用法，就是利用 TPC 的 Backup 软件去构造灵活可靠的备份方案。它可以对系统、磁盘、应用和各类文件进行完整、增量或者说是差异备份，并支持能将数据安全的保存到本地。铁维码 DAS、铁维码 NAS 或者说云端啊，符合321的备份原则。当系统故障或者说数据丢失时候呢，用户可以快速的恢复电脑的状态，或者说是找回重要的文件。同时呢 ，TPC 的备份呢还提供了磁盘克隆、文件同步以及应急的启动介质等实用工具啊，是日常数据安全管理的理想选择。总的来说呢，铁维码的 DeSSD Pro 的设计还是漂亮的，配件齐全，携带方便。超高速的雷电5和传统的 USB 是完全兼容的啊，是单兵影视工作者的创作利器。那今天节目到这里，不知道你如何看待铁维码的这款 DeSSD Pro 呢？欢迎留言弹幕与我们交流。如果观众别忘了点小铃铛和点个赞，因为我们是全职 YouTuber， 你们点赞对我们非常重要。如果想了解更多电脑资讯的话，可以关注我们新公众号传个4OK。如果想购买电脑的话，可以两套人不传过的出版，可以传个我们下次见，拜拜。